全世界哪种奶茶最饮和？那必须是印度奶茶。理由很简单，首先连煮成器具都得有讲究，必须用一口看起来就有故事和内涵的锅，里面最好还附着茶垢，这样煮出来的奶茶才更好喝。脏不脏是不存在的，心里默念干净又卫生就好。其次，印度奶茶的灵魂是香料，毕竟香料大国可不是白叫的。至于具体的配方跟比例，那并不重要。在印度1000家街边奶茶店能做出1000种的味道，没有完全相同的配方才是他们的风格。所以就像我手里这个香料瓶，里面有12种香料，该怎么放放多少凭自己的感觉就好。做到这了，感觉好像少点什么，关手臂这样试试，现在是不是就有那味了？当然还有不能缺少的，就是拉茶，这样不停的拉动使得奶茶口感和香气更浑厚。都看到这了，你心动了吗？想喝还是下次一定？请在评论区留下你的肺腑之言，喝的时候一定要带上你的另一半，一家人就是要整整齐齐的。